大家好，我是渔民老大啊，现在去收那个20米高的浮网了，看看今天效果怎么样。耶，不够捞到。瞅一下，这搞好久没搞这个哇。这个打成白脸，这10多斤要白脸，这个肉好吃啊，这个我们在我们这里卖个7块钱。晚上过来就啊，放了。收了这300米，50倍，红大，好像满头大汗。这个3斤多，这个我们这里10块。这个煮汤啊，没收了，这是船上是300米收完了，还到那个地方，就是还收了200米，那个网都搞上来了。看一下这200米的效果怎么样？这条鱼，这就是上山没有金大光，下活没有口糖，下活还是总是有的。松下水，这个2斤1两，我的手跟称差不多，1、2两，2斤1、2两。哎，有个鱼呀，翘嘴，红尾啊，这么大红尾，这个红尾啊，你要马上把它卖掉。这3斤，这个红尾有3斤。我们收他们有人收这个红尾10块，这个我们的当地马上就卖掉。
10块钱。这2班米也收完了，搞了几个月。今天我们的鱼也还可以，效果还可以，然后马上就把那个翘嘴卖掉。看一下这个大白鲢，这个白鲢，还有那个翘嘴，等一下我们就马上就把这个翘嘴卖掉，变成钱了，不然就死掉了。还有那叉尾，这么大的叉尾，给3个。还可以啊，有几个叉尾，还有一个小一点，还有一个小一点。